大家好，我是尤兰达，我是一位42岁生子，已经产后2年的妈妈。我从19岁开始学习运动专业，是澳洲健身专业的第一个中国留学生。我从事健身、孕产及康复运动将近25年了，看着身边越来越多的妈妈在承受着由于产后没有及时修复而造成的身体及心理上的损伤。从这一期开始，我将以回顾的形式带领大家了解产后修复的历程和重要性。产后修复虽迟，但从来不晚，希望对大家有所帮助。在顺产呢，一般是6周之后做运动，然后剖腹产是12周。我呢是刚满月，我是剖腹产，但是呢，我喜欢逆天而行，我够专业。今天是背部练习，在我刚出月子的时候，看到我背部的时候，我都有想拿刀把它砍掉的感觉。今天练习呢，针对呢就是手臂的后侧，还有呢肩胛骨的附近，还有背部的下端，那里是堆积脂肪最多的地方。然后大家最简单的方式去 measure 你的背部有没有变粗呢，就是穿回你之前的 bra， 如果呢可以扣上呢，证明它没有变化。但是呢，我想大家都是扣不上的，所以呢，我们一起努力来减背喽。Something I gotta know.